今天计划去一处我心心念了好几年的高山森林。第一年我们开的是 SUV， 刚到第一个石头坡就上不去。去年换了越野车，但是飞无人机探路时发现路太窄，而且边上就是悬崖，非常危险，于是又放弃了。今年我找到了一条新的路，看起来可以抵达目的地，于是在今天清晨，我们穿越浓雾出发了。小牛，你别跑！你别跑嘛！哇，这浪路哇！一些小羊。然后我们现在还要继续往上跑。我们现在这里真是超美。然后我们现在到达一个目的。我路上有很多紫色小花。从这里开始，车子不敢开这个路了，就从这走进去，还有1公里到今天采蘑菇的起点。这里没开进来是对的，这个路它不是路，就是一条河谷。哎呀！哇，你看这里还有，就是黑虎掌。不可能，这是松塔。松塔很干净，它有点像哈，有点像哈。不像啊，它太黑了，黑虎掌没有那么黑。连我都能认出来。阿飞看到的是这朵，应该是。我看着这批像黑虎掌。从上面看，中央有点开花，是有点像啊。但它太黑了。对，我说怎么可以这么黑呢？你们猜这是什么？有点像足球的花纹，是不是？这种是马勃，这种花纹的马勃我也是第一次见的，很神奇。树木上有一个奇怪的家伙。啊，我知道是什么了，华丽尼口蘑掉色了。我们到了全是火烧林的山顶上。火烧林的第2年最容易出羊肚菌了，可惜这已经好多年了，应该没有出了。我们要继续往上走，远处在最接近白云的地方有一头孤独的牦牛。希望前面有一个这3朵，有一个绣球菌在那里。哦，进去只有25朵猴头菇。摞起来的硫磺菌。终于到了，进入林子了。这片森林的深径真的和想象中一样，地上铺满了10几厘米厚的苔藓，巨大的倒木随处可见。大树桩上，今天第1丛猴头菇。哇，这是什么？那个。这里发现了一坨也是长木头上的，听泡泡说可以吃，但我不记得什么名字。是不是我们那次拍吉他照的那个？对对对，看到挺好看的。它又像拖把的那个。这是近缘瘤孢孔菌，幼嫩时可以吃，有一股药味，不是很好吃。这个鹅膏蛋超级漂亮哎，看这么大，这颜色。不踩它了，我们就看看。走着走着，阿飞发现了令人震惊的大祸。从这个位置往上看才壮观，是吧？第一次听见阿飞发出了欢呼。我靠，你看，从这个角度往上看，你试试，是吧？这很离谱啊！待会得跳起来，跳起来。这怎么踩啊？我的天！徐孔军宝塔，因为它真的是这个质地来说呢，是非常容易碎的。我要体验一下，是吧？100下来了。哇啊！这广角相机哪里拍得下呀？一个镜头拍不下呀！哇，还一点回去吃就够了，对吧？我觉得这就够我们晚餐吃了呀。好了，剩下有一只鸡要遭殃了。对，我觉得剩下的，我觉得我们还是不采了，对吧？对。我们来得太远了，就给大家多看一看就好了。对。我的天，又发现了一大丛，10几斤的节奏。刚刚我们已经采够了，就不采了。这些硫磺菌是长在一棵活树上的，这棵树还没有死，所以它现在是寄生的状态。
这是一个裸角伞的蘑菇圈，非常多。环柄蜡伞，这个是可以吃的，把它采了吧，挺多的。我书上也会写这种，俗名露水菌。作为蜡伞，它有个明显的菌环啊，菌环下方是灰色的鳞片，上方是光滑的白色。菌干是这个样子的，长在海拔比较高的位置。哎，哇，菌环的位置膨胀了。这些还挺嫩的，有一片是一个蘑菇圈。两朵丝膜菌，看，菌质是紫色的，很漂亮。好家伙，鹅膏宝宝3连。右边这个好像佛祖啊。这个吗？对啊。好好笑。这有超级多一种特别小的小蘑菇，好可爱哦！不知道是什么耶，可能是小菇。冷杉乳菇还是云杉乳菇，我分不清。看共生树的，这个好漂亮哦，紫色的可能是丝盖伞。我拿起来看看啊，呀，完全看不见，是丝膜菌还是什么？挺好看的，拿回去研究一下吧。哇，这个好哎，看，多么完美漂亮！哇，这个牛肝菌。会变色，你发现？会吗？变蓝了。这可能就是绒盖亚科的那个属未定的新种，但是当地人说这个可以吃的，味道还比较好。还有，我们今天尝一下吧。是的，一看这个饼，然后绒绒的，好臭啊！就这种感觉。还有，菌褶蛮漂亮的，这好黑哦，还很水润，不过也是丝膜菌的，超级滑。盖黏、柄叶黏丝膜菌属。这有球形蘑菇，有点像是牛肝菌，看一下是什么玩意？不认识，是胶的吗？我觉得不是，皮太厚了，我觉得像牛肝菌，拿回去研究一下吧。丝膜菌。哇，这小堆超级可爱，它们很像一些塔楼，很可爱的，感觉有长发公主住在上面。绿色的红菇，这个不是浓绿红菇，因为它的颜色要更深一点，而且它还有菌裂纹，不规则的。这是一个新种，还没有发表，菌柄上还有点绿，挺好看的。这3个吗？3个牛肝菌，抠一下，对。哎，你别说，好红啊！是不是很像蓝帽？像不像窄苞蓝帽？挺像的。真快，这个好大呀！丝膜菌，一眼丝膜菌，丝膜菌就是这样子的，气质就是这样子，也很难说，很难描述。这个小菇好可爱哦，绿色的，它可能就是正宗的绿圆小菇了。大家看一下。确实就是绿圆小菇了。你看它的菌褶边缘是绿色的，放大给你们看一下。这是近血红丝膜菌，它是有毒的，有肾衰竭毒性，但是可以染色。我要把它们采回去染色。哇，这朵超漂亮！你看看，这红丝绒，菌褶也是红色的，特别漂亮。据说它可以染出红色。哇，有2年没采到这个了，这么大一个绒盖条孢金牛肝菌，它的种加词直译过来是奇异金牛肝菌。星星点点的那些是怎么造成的呢？这就是它自己的特色，对，独一无二的特征。这种牛肝菌是绝对不可能会认错的。上半部分这个网纹，这个沟壑相当的明显，这也是它独一无二的特征。它受伤也不变色的金牛肝菌。收工下山。
这个中间这个沟有60公分深了，掉进去就惨了。怎么那么金属呢？原就是哈巴雪山吧？是吗？嗯，愿意大就大，愿意小就小。像这个呢，我就把它切成2半，然后待会儿泡泡切一半，我吃一半，一对半切，还好没有很巨大的虫子，只有2个小虫子。超嫩。好大一盆，比昨天的还要多。今晚吃土鸡菌子火锅，土鸡锅，土鸡锅这个我觉得也会很香的。白汤啊，对，泥溪炒锅这个是才会白汤的，炒它里面还过一下吧。放了点枇杷肉。然后你待会儿我们把这些煮进去啊，我觉得，哇，还有不知名的这个菌子，看上去好恐怖啊，真的。哪个恐怖啊？哪里有恐怖的？那种没有名字的牛肝菌挺恐怖的。不恐怖，他们本地人还有那都吃个长得像了多年了。葵花鹅膏的这个腊肠也挺恐怖的。这些四川人吃了多少年了？我最期待这个。金牛肝菌啊。对，金牛肝菌，哇！对，再煮一点这个进去的，这个万一好吃，你待会儿多再煮一点进去是吧？就是硫磺菌，今天那一束硫磺菌，这是采了几小片啊。好，先这样吧。它没有掉色哎，感觉很好，我觉得特别鲜嫩。今天这个，我先吃个原味的，很绵，纤维似乎是很短、很易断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我们之前试过这个做烧烤，它就很柴；煮火锅呢，可能更适合它。我感觉这还是一个很不错的食材，尤其是当它大量出现的时候，让人幸福感爆满。露水菌，环饼拉散。先吃一个原味的，对，这个原味。好好笑，这个那个叫什么西瓜头，这个是西瓜头造型那个发型。挺滑嫩的，也有嚼劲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鸡汤的原因，就感觉也还挺鲜美。不苦哈、不苦，完全没有苦的，就适口性非常好。这个小小朵的，很好。这次跟着四川人算是吃对了。滑溜溜的金牛肝菌的盖子，它好滑溜溜啊，就是你赶快吃吧，别掉了。好滑。咸味果冻，对，就是咸味果冻的感觉。果冻，它的菌孔应该是说管孔是非常滑溜溜的，就是像果冻，或者是它甚至比那个布丁都还要更滑溜、更软嫩一点。然后它的盖子是有点脆的，这样综合来说呢，它的这个结合起来的口感就还蛮有意思的。赶紧吃那个新种吧。太滑溜溜了。我已经吃了一块了啊，这块好吃吗？那个新种？跟其他牛肝菌的味道。哦，这个就是那个新种的牛肝菌了。这是一个牛肝菌新种，能看到它的管孔和盖子上面是一半对一半。我们来尝尝看。没什么。盖子没有太特别，偏软，然后菌柄的部分偏硬，就是很一般的牛肝菌吧，是吧？没有太特别的感觉。比较一般。